有些东西，吃第一口的时候可能不喜欢，多吃几口就喜欢上了。你画好了没有？快了，快了！罗娘子，你怎么会在此？长吗？这个袖子不就应该是这样的吗？你是子波兄我的妹妹。对，正是殿下，这位是周子波的妹妹，周子涛。哦，怪不得，长得跟子波兄如出一辙。一母同胞，长得自然是像。殿下今日前来是为了……我是来找子波兄聊些正事。啊，子波兄可在家呀？子波兄今日不在家，去有人家做客，不回来了，托我照顾子涛妹妹。子波兄听起来和罗娘子关系颇熟啊。好的很。那我改日再来。好。阿满，雪晨，你怎么会也在此啊？你要说什么？你猜？我是怕罗娘子怠慢了。你敢？周先生的妹妹，特意来帮忙的。原来是担心罗娘子。啊？还是我帮你吧。你明知道杨凌和长翼王的关系，干嘛非要留他在这吃饭？我要是不留他在这儿吃饭，你们怎么会留我在这儿吃饭呢？一会儿少撒点胡椒啊，我不吃胡椒。哎，你要干嘛？爱吃不吃。罗娘子，你初入陆府时可不是这样的。那时的你，那时我急于招赘，这才给三郎君带来好些困扰。如今我已经有办法取回家产，往后啊，便不会劳烦三郎君了。其实也没有很麻烦，你想什么时候来麻烦我都可以。罗娘子日后也可以继续。你再给我添麻烦，这饭就做不完了。这做的是你。本来想帮忙的，没成想是帮倒忙。阿宇，罗娘子为了照顾雪晨的口味，专门做了没有胡椒的。真好啊，真好。子涛，我们吃这碗。好。其实这口味不同，也没有必要非坐在一张桌上，是吧？陆三郎君，你说呢？有些东西，吃第一口的时候可能不喜欢，多吃几口就喜欢上了。雪晨，不能吃，别勉强啊。
不绵长，一点都不绵长。殿下说的是，这世间之事大多是不可勉强的，比如这婚事啊、婚约啊、成亲啊。那个还有阿宇，你这烤了半天也怪累的，你吃点吧。哦，这笋还是三郎君吃比较合适。为何？三郎君平日里巧舌如簧，损言损语张口就来，想来定是爱吃笋的。我倒是不讨厌，不过阿蛮更爱吃笋，我还是让给他吧。对，大家别争了，我吃。所以对殿下来说，要以大局为重，喜不喜欢并不重要，是吗？对，罗娘子说的没错，我身为皇子，本身就该以大局为重，个人喜好不重要。但我会后悔连累旁人，所以心中总有亏欠。哎，算了，人与人交往嘛，不是我欠你一点，就是你欠我一点，哪有那么容易两清啊？是不是？快，阿宇，喝点水。没事吧？哎呀，自食苦果了吧？多吃点菜。阿宇，别愣着呀，多吃点。